家好，我是小梅医生，欢迎大家来到小梅医生养生堂。今天我们继续来学习小儿推拿的方法。今天的主题是小儿咳嗽。小儿咳嗽是小儿呼吸系统疾病之一。当呼吸系统有异物或者受到过敏性因素的刺激的时候，就会引起咳嗽。此外呼吸系统疾病大部分都会引起呼吸道及慢性炎症，都会引起咳嗽。好的，下面我们就一起来学习一下具体的操作方法。第一步，由风池。风池位于颈部，当枕骨之下，与风府相平，胸锁乳突肌与斜方肌上端之间的凹陷处，用拇指指腹按揉风池穴，时间1至2分钟。第二步，由风府。风府位于项部，当后发际正中直上1寸，枕外隆突直下，两侧斜方肌之间凹陷中，用拇指按揉风府穴，力度适中，时间1至2分钟。第三步，按揉肺俞。肺俞位于背部，当第3胸椎棘突下，后正中线旁开1.5寸，用拇指指腹按揉肺俞穴，力度适中，局部皮肤微红即可，时间1至2分钟。第四步，由少商。少商位于属拇指末节桡侧，即指甲角0.1寸，食指和中指弯曲，刮擦泛癌的少商穴，有刺痛感为度，时间1至2分钟。第五步，按合谷。合谷位于第1、2掌骨之间，约当第2掌骨之中点，用拇指指腹点按合谷穴，力度由轻渐重，时间1至2分钟。第六步，按涌泉。涌泉位于足底前部凹陷处，当足底2、3指指缝之间与足跟连线的前1/3凹陷处，用拇指指腹点按涌泉穴，次数30至50次。好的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啦，大家一定要多加练习。如果想要了解更多的小儿理疗方法，请继续关注小梅医生，欢迎大家在评论区给我留言哦。谢谢大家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